两年前飞往上海的天翼432航班意外坠海，机上搭载214名乘客与机组人员都全数罹难。这两年来，我就好像什么都没有看到，只有你的一切都还在我眼前。无论你在哪里丢下我，我都一直等在你离开的那天。只有当你呼唤我的名字，我的时间才会再次开始。无论等我回来，我们可以立刻去登记结婚，如果你愿意的话。我愿意。